大家好，我是轩妈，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在看视频之前，请给我点个小爱心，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从家里第一个人生病开始顺起，已经快2个月，目前大家都已经在康复了。家里6口人轮着生病，一波未平，另一波又起，也不知大家得的是同一种病，还是交叉传染，好了又病。咳嗽未见停息，要的瓶瓶罐罐倒是堆了不少。我人生第2次因病输液，贡献了给这波咳嗽。上一次是高3，真是18年一个轮回，西药似乎该吃的能用的都用了，仍未好转。最后学现代医学的家人说，咱试试食疗吧，于是赶紧去菜市场买食材回来，用雪梨搭配这几物，喝上几天，不知道是不是心理的作用，还是雪梨真的止咳，很甜很舒服。喝了几天，咳嗽已经停止了，已经好了。今天就把这个食疗方分享给有需要的人。下面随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首先准备一个雪梨，雪梨是很多人都喜欢的一种水果，口感清甜无比，特别解渴。雪梨其实有很高的药用价值。第一，润肺止咳。雪梨具有润肺止咳的功效，对于肺热咳嗽、痰多咳嗽等症状有一定的缓解作用。雪梨中含有丰富的水分和维生素，可以起到润肺的作用，帮助缓解咳嗽。第二，清热解毒。雪梨具有清热解毒的功效，对于热病引起的口渴、咽喉肿痛等症状有一定的缓解作用。雪梨中含有丰富的水分和矿物质，可以起到清热解毒的作用，帮助降低体温。第三，润肠通便。雪梨具有润肠通便的功效，对于便秘、大便干燥等症状有一定的缓解作用。雪梨中含有丰富的纤维素和果胶，可以起到润肠通便的作用，帮助改善肠道功能。第四，养阴生津。雪梨具有养阴生津的功效，对于口干舌燥、咽喉干燥等症状有一定的缓解作用。雪梨中含有丰富的水分和糖分，可以起到养阴生津的作用，帮助改善口腔和咽喉的湿润度。第五，抗炎止痛。雪梨具有抗炎止痛的功效，对于炎症引起的疼痛、肿胀等症状有一定的缓解作用。雪梨中含有丰富的抗氧化物质和维生素，可以起到抗炎止痛的作用，帮助缓解疼痛和肿胀。雪梨清洗干净，切成块，放入一旁备用。接下来准备几个金桔。金桔是橘子中的一种水果，不仅果肉可以食用，这种水果美味酸甜口渴，营养丰富，有着很好的功效和作用，还可以补充身体必需的各种维生素以及碳水化合物，对我们的身体有着非常高的益处。金桔的功效和作用具体有哪些呢？第一，化痰止咳。金桔具有化痰止咳的功效，还可以助于调节气血、缓解抑郁的效果，对于预防哮喘以及支气管炎有一定的益处。第二，维护心血管功能。金桔富含维生素 P， 可以帮助心血管系统的正常运行，保持心血管系统的健康，增强血管弹性，而且金桔中富含的维生素 C对血管预防具有非常大的帮助。第三，美容养颜。金桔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A、维生素 C 等抗氧化物质，能够清除体内的自由基，延缓衰老，减少皱纹，改善皮肤质地，因此经常食用金桔能够美容养颜，使皮肤更加光滑细腻。第四，促进消化。金桔是一种食疗水果，金桔中富含大量的水分，水里的一些营养元素对身体有着很好的消化好处，不但可以促进消化，而且还可以起到开胃的效果。金桔搭配胡萝卜、雪梨对咳嗽大有益处。金桔洗干净之后对半切开，切好的金桔放入一旁备用。接下来准备几个马蹄，有的地方也叫做荸荠。荸荠是大家都非常喜欢吃的食物，它可以是一种水果直接食用，也可以是一种蔬菜用来炒。
条线、滋味都特别好，最关键的是它的营养价值不可小觑。荸荠中含有丰富的蛋白质、脂肪、维生素 B、维生素 C、淀粉、粗纤维、胡萝卜素、钙元素、磷元素、铁元素。食用之后有清热生津、润肺化痰、凉血化湿、消食除胀、润肠通便的功效。除此之外，荸荠中的磷含量比较高，而磷是人体必需的一种微量元素，是骨骼、牙齿的重要构成材料，所以适当的吃一些荸荠，还可以促进人体的生长发育。荸荠清洗干净，去掉皮，切成片。切好的荸荠放入一旁备用。接下来准备一个罗汉果。罗汉果的功效和作用：第一，润喉止咳。罗汉果含有丰富的蛋白质、碳水化合物和多种维生素，对咽炎、咳嗽等疾病有很好的改善作用。罗汉果有清热润肺的功效，对由于感冒引起的咽痛、失音、咳嗽，可以喝一些罗汉果，具有非常好的效果。第二，清热解毒。罗汉果具有良好的清热解毒的作用，用于治疗急性热毒病症，比如臃肿疮疡、口疮、咽炎等。第三，抗炎止痛。罗汉果对风热感冒症状有效，具有抗炎止痛的功效，可以缓解头痛、咽喉肿痛等不适症状。第四，抗氧化。罗汉果富含维生素 C、黄酮类化合物，具有很好的抗氧化作用，有助于抑制自由基的产生，保护细胞免受氧化损害。第五，降低血脂。罗汉果中的多酚类化合物可以有效降低血液中的胆固醇和甘油三酯含量，对于改善血脂异常状态有一定帮助。第六，平衡血糖。罗汉果富含复合糖类膳食纤维，可以延缓食物的消化吸收，有助于稳定血糖水平，减少血糖波动。罗汉果洗干净之后把它捏碎。接下来准备一个养生壶，把这些食材全部放入养生壶里，加入1200毫升左右的纯净水，按花茶的键煮15分钟。朋友们，制作视频不易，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小红心，非常感谢。时间到了之后，这一个止咳水煮好，直接倒出来，趁热的时候饮用。我连续喝了2天，也不知道是不是心理的作用，还是说这一个真的止咳，很甜很舒服，也不咳嗽。多人都说这一轮的咳嗽好得慢，得1头半个月或者2个月、3个月。如果你也是咳嗽的朋友，不妨试一下这一款。好啦，朋友们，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欢迎您的订阅、点赞、收藏、转发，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我们下个视频见。